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曼姐。昨天的视频呢，给大家分享了咳嗽不宜吃的4种食物。今天呢，将继续昨天的话题。患有咳嗽的人适应常吃的食物呢是哪些呢？那么就是以下这6种食物可以常吃的，并且呢还可以起到养肺、润肺、清肺的作用。请注重健康生活的朋友，看到这里呢，点赞收藏一下，以免忘记了，还可以打开视频来再来多看几遍。好，接下来呢，言归正传，如何养肺呢？那么现在给大家一一的分享。这6种食物呢，其中还包括一些药食同源的食物。那首先呢，就是百合了。第一个就是百合了。百合具有润肺止咳化痰的作用，而且百合的性质比较平和，可以多吃一点也没有关系。那么可以煮粥吃啊，也可以煮点冰糖雪梨，再加上百合一起煮都可以。这个百合呢是药食同源的食物。第二个呢就是山药，山药呢有健脾益气的作用，通过健脾益气也能补益肺气。此外呢，山药呢还有补肾的作用，久咳虚喘都适合吃山药，特别是一些脾虚的人，大便溏稀1天2、3次的不成形的人，如果伴有咳嗽气短，都可以食用山药。每周呢可以吃1到2次。咱们可以用来煲汤吃，比如可以做成山药排骨汤，还可以呢用来煮粥喝。把山药呢，跟那个小米呢煮成山药小米粥都可以的。第3个呢就是银耳了。银耳呢它主要的作用呢就是养阴。如果我们久咳发热后，都会伤阴的。另外北方的空气比较干燥，那银耳呢具有养肺润燥的作用。第4个就是水果中的梨了。梨呢有清肺化痰的作用，特别是白梨，白色入肺经，白梨有很好的清肺化痰的作用。第5个呢就是咱们吃的橘子了。橘子的全身都是宝，我建议大家吃橘子的时候呢，这个橘核一定要一起吃进去，因为橘核有化痰散结的作用，它针对比较黏的那种痰有更强的散开的力量。一些有结节的病人，比如说甲状腺结节、乳腺结节，那么这个橘核呢，有散瘀结的作用。接下来呢，就是橘络了，就是橘子瓣表面上这一层白色的细丝，这样的络脉，这个形状呢，很像咱们人的支气管。在很久古人呢就认识到这个问题了，发现了橘络有很好的针对气道止咳化痰吸湿痰液的作用，所以我建议大家平常吃橘子的时候啊，这个橘络啊一定要一起吃掉。好，那么再接下来呢就是橘皮了。市面上有橘红，有柚子皮，也有单独卖的陈皮，还有老陈皮这类的产品。这类的产品呢都是可以用来泡水喝的，燥湿化痰。那么第6个呢就是枇杷，咱们都知道有川贝枇杷露，还有枇杷止咳糖浆，说明这个枇杷呀，这个药呢是很有化痰作用的。而我呢通常呢都喜欢用百合、银耳再加上白梨，在冬季和秋季比较干燥的季节呢煮水喝，同时呢也会把这些百合、银耳和梨通通的都吃掉，一点也不留。那么有的时候呢也会放一些橘子皮，像这样呢就是可以长期食用的，不会有任何的副作用，越吃肺越好，对于润燥止咳祛痰都有非常好的作用。好，以上呢就是6种越吃肺越好的食物，大家可以换着花样来吃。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了，大家还有什么可以补充的呢？在评论区可以留言，小曼姐有问必答。如果这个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你转发分享给你的身边的亲人和朋友，让更多的人都了解，爱心传递，延年益寿。最后呢，请给小曼姐来个爱心的强烈推荐，支持一下哦，因为您的支持是我创作的动力。关注小曼姐健康生活每一天，下期视频也精彩，咱们明天见。